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喜欢我的频道，就按下订阅老个铃铛，就这种 IG、B、Twitch、哔哩哔哩，还有 Discord。天杰优城在你手游，在微信官方公告，5月17号晚上7点公告这个两个新衣领哈，还有联动复刻。联动复刻是应该是轩辕剑的部分，跟全新的主线哈。还有时空轮回第 2.0 哈。冥冥之中，陈文低语以为祝歌，一把扇子。云中君子的名号，这太明显了，这白富贵吧，是吧？就那个暗属性的人吧，第一次暗属性助游就是白富贵了吧？好，另外一个是王之哀歌信之宾主，这无相嘛，不过他是光属性的铁卫吧？无相的剧情啊，蛮他的身世还蛮特别的，所以不知道到底是。怎么样发展？我们到时候看他的活动剧情怎么变吧。虽然我也不是很期待活动的剧情啊，不过会更知道五项的身世。对，啊，不过应该都白富贵跟那个啦，五项。然后这个是谁啊？是女生还是男生？不会跟我讲是单音哦，看起来很像单音哎。好，但是全新的主线哦。好，这情报就这样子，蛮短。好，那顺便讲一下这殷建平的这个时装哈，这个时装很帅，真的很帅，那个脸完全不一样。啊，这个已经这什么时候发了？25号的时候发了，真的很帅。当初我猜对了，是殷建平没错。哎，这一套我真的觉得很推，这套真的很推。重点是那个表情超帅，好帅哦，而且超瘦的。怎么长那么慢？好帅哦，对他长超高，那个脸又帅。真低帅。好了，这是建平的介绍。我看一下那个模组的样子好了。好，6月1号在祈念之轮的活动限时获哦，是祈念之轮哦。祈念之轮，哎、欸，那大家可以去试试看哎、欸。那台服出的话，我应该啊这边有写啊，刚没看到。台服出的话，我会去转，好帅哦，太帅了啦。好了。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啦，那就两个新英灵，白富贵跟无相吧，很明显应该是这两只吧，没有别人了吧。好啦，那喜欢的频道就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接着从 IG、FB、Twitch、Bilibili 还有 Discord， 感谢各位的收看。